Elva 有男友状态，不需刻意放闪。我面对爱的样貌， Elva 爱的样貌是这样。之前传传男友 Elroy 情变，他今天出席花旗全母公益活动，看起来气色超好，应该是没事吧。最近就是在谈新的唱片公司合约嘛，那还有就是新的音乐，跟很多音乐的制作人开始已经在谈很多前期的音乐制作的开案，因为接下来的下一张专辑，觉得还有就是我自己成立自己的就是经纪公司。经纪公司是跟男友一起？没有啦，我自己啦。然后还有像 Carry Me， 加上年底也会表演，所以同时大概五件事情吧，五件大事这样子。Elva 的 Instagram 也显示好久没有男友的身影了，真的没事吗？有结婚这一题吗？没有，完全没有。那你跟 Elroy 呢？正常啊，比较少放闪是真的，就不这种事情一直刻意，不觉得很刻意吗？对啊，刻意的吗？啊？觉得本来就是人的心情，就是心血来潮的时候会这样。在前段时间发生什么事情会转变到这？没有，因为我在处理很多公司的事情，然后大部分专注上都是在自己的音乐事业，还有我的那个 Carry Me 上面，所以真的比较没有那个。其他的时间 Elroy 快被遗忘了呢，太放在工作上，然后就是疏于那种浪漫的心情。不会啊，顺其自然，不会啊，顺其自然。是有人说你请转单，对啊，哎，那都是搭船，不需要，又没有干嘛，我澄清什么？那你还是有男友的状态。对对对，苹果的 online 顺其自然报道。